跟你说，你输液只是把邪气压在里面，过2天、过1个礼拜或者过2个礼拜会马上咳得很剧烈，知道吧？不要去输液。对，他就是隔天晚上就咳嗽，那就特别严重。如果孩子咳嗽反反复复超过8周以上，以夜间咳嗽为主，然后吃了很多抗生素也不见好，家长就要注意孩子是不是得了咳嗽变异型哮喘。如果孩子去医院检查确诊为咳嗽变异型哮喘，医院的治疗方案一般是作物化、抗生素，但是如果长期使用，会影响小孩子的身体，使小孩子脾胃变得比较虚弱，生长发育比较缓慢。其实在中医看来，咳嗽变异哮喘并不难，我们治疗起来第一步要宣风止咳，把肺里面的沉寒排出来，这样子先把孩子的咳嗽给稳定住，让小孩子不咳不喘了。第二步就是调理脾胃，把小孩子脾胃功能恢复过来，小孩子自己就能每天把寒湿往外面排，这样子小孩子咳嗽痰断根。被确诊为咳嗽变异型哮喘的孩子，在治疗过程中一定要注意不能受凉，尤其夏天来了，在空调房里和外面温差比较大，一冷一热，小孩子就会容易受寒，就会容易复发。